泽连斯基眉头紧皱，红军城再次亮起警报，克宫抓住机会直打要害。不等乌军反应，一夜之间乌军连连大鱼落网，6架战机相继摔地。瞬间清醒的泽连斯基立马发觉大事不妙，即刻出手封锁消息，可为时已晚。自从进入2025年以后，俄军进攻的重点便放在了红军城。毫无疑问的是，红军城作为顿巴斯地区的铁路枢纽，外加周边有乌克兰最大的煤炭产地以及大量的工业产能，所以对于俄军而言，红军城的重要性不言而喻。而该区域也是双方交战最激烈的地区，毕竟俄乌两家都非常清楚，红军城一旦生变的话，就意味着乌克兰整个顿巴斯防线的崩溃。或许是普京预感到美俄谈判会陷入僵局，于是乎俄罗斯在9月下旬再次抽调优势兵力，对红军城展开了全方位进攻，放弃了之前的缓慢蚕食战术。而乌克兰同样针尖对麦芒，将大批精锐部署在红军城。不过事实再次证明，如今的乌军已经是人困马乏了。现如今两军已激烈交战1个多月，俄罗斯官方宣称以3面包围乌军，而乌克兰则声称红军城依旧有大规模成建制的抵抗军，且周边部队也不断向红军城靠拢。同时泽连斯基罕见承认形势确实严峻，不过他也声明当前还远远没有到要撤军的程度。那么俄乌两方谁的可信度高呢？其实这个问题完全没必要深究，我们只看现实情况吧。当前乌军在正面已多次成功抵御住了俄军进攻，可由于装备及人员数量差距，乌克兰当前确实仅剩下红军城西部尚未被切断联系。也就是说，俄军的3面包围倒也不假，再加上随着俄军调整战术，不断以小规模部队开启渗透作战，眼下已有多批俄军进入红军城市区。其中最顺利的攻势莫过于俄军一次性拿下了60平方公里的包围圈，外加这个包围圈内碰巧有一个旅的指挥部，所以可想而知的是，俄军收获了数条大鱼，不排除有来自西方的军事顾问一并被俘虏。可以说，当前的俄军已经确定了在红军城的战争优势。不过，由于这个地方对乌克兰来言太过重要，所以接下来在市区，两军还需进行一系列鏖战，才能决出真正的胜负。另外，乌军在本次战斗中确实有多起投降事件，甚至连泽连斯基本人都一改口风，选择承认并交代具体原因。不过，红军城保守估计还有1万乌军，多隶属于第7空降军团、第14旅等王牌部队，这意味着乌军仍具备一定战斗力。总的来看，俄军想要彻底拿下红军城，至少还需数月时间，并要付出巨大的伤亡。当然，这个情况要在乌军不主动撤出的前提下。从宏观角度看，泽连斯基现在应该很着急，因为此战关系着未来俄乌冲突的局势。俄军一旦拿下该城，就可以全面南下，紧接着便是全面控制顿巴斯地区。不过，美国应该不会乐见此事发生，因为乌克兰的主要工业区也是美国的既定利益，所以不排除美军会尽快升级对乌克兰的军售，甚至包括泽连斯基日思夜想的战斧巡航导弹。毕竟俄罗斯一旦全面拿下顿巴斯地区，届时无论是战是和，普京这边都有着很大的先发优势。也就是说，无论如何，战争的扩大化已经几乎难以避免了。为了找回面子吧，11月1日凌晨，乌军再次向莫斯科发动无人机袭击，可能是有意向西方哭穷吧。乌克兰仅派遣6架自毁式无人机执行作战任务。显而易见的是，6架无人机全部被防空系统打爆了，一点作用都没起。于是外界一致认为这是泽连斯基在变相卖惨，即希望通过这种方式让特朗普看到乌克兰由于缺少军事装备而无法发动大规模进攻的现状。不过事实很扎心，截止到11月2日，哪怕是乌军已经如此卖惨了，特朗普依旧没在向乌克兰提供战斧的问题上松口，他的对外口径依旧是说不，可眼下
美国五角大楼对乌克兰军援的兴趣很大，所以特朗普会不会改变立场也是两说。可要想美国改变立场，泽连斯基就需要乌军实打实的打一两场胜仗，否则特朗普乃至美国国会何以有信心扩大对乌军援呢？可都到眼下这个地步了，基辅却还在忙着封锁消息，以掩盖自身不占优势的前提，真不知做这一切何用之有。